今天是2005年8月21号，藏文课是第53次。咱们开始啊，先复习上节课的，翻到122页。开南热人，爱普木热度米度巴迪。既来讲七米献给你通娃儿，国热度多么些，天内就能得给，新度年行将被送穷，可灭可你。新度样米多的，看你新度样三万西那，其他人可没可？罗塞瑞东推，雨来南边给了，他把年味西瓦了。初娃切具卡拉约，屋给囊了，居都北庸俗康哦，来些七八他来讲，开把男女庸俗人。给包南瑞松赞给军帽，塞开巴都帕巴吉，眉毛啷给罗了，破张强把民狗领导鼓当。卡尔来切呗，看他亲度翁，军给缺把切拉的，云丹落把推大民，卡塞地尼，俺切给。下面下没那没少，可米多切呢，米嘛银样的，站来缺少，这个呀，回来上次到周老师那问了几个问题，这个咱们说一下，翻回来122页底下最后一句。最后一个字儿，米通瓦日，这个然，就是如果是通瓦是肯定的呢，这个就是通瓦乃啊，通瓦什么，就是那个就可以用那类的词。如果是否定的呢，有时候就用这个然，就是米通瓦日，就是这就是一个那个。就好像这个之后这个什么一个连词一个暂短停顿一样，就是在否定动词后边可以用然表示个暂时停顿的意思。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这边这个第五句呢，就是这个雨来南边给了后半句，这个来是因为后边这个给是优胜战胜。战胜呢，它就是这个有超越的意思，所以呢，就是它战胜了谁，就是超越了谁，优胜于谁，所以这个来呢，有比谁优胜的意思，就是超越了谁，战胜了谁，有这个意思。然后还有一个最重要的，翻过来124页，124页第9句。最后那儿呢，咱们说这个宫殿的名字是强巴敏丢林，就是周老师说这个敏丢是什么呢？就是不动，就是丢是变化，
敏狗就是不变化，不变化就是不动，就是没有变化，不变就是不动。藏传里头有不动明王，不动什么，这个表示一个这个修行的程度。这个地方呢，就是不动词是圆。这个灵呢，这个灵的最基本含义是园林，就是一片这个一个什么园子，或者一片这个林子，就是一片地方。也有洲的意思，就是这个周围是水，一个岛，洲。然后这个寺，很多寺叫灵的意思是什么呢？就是取它跟周围不一样，有这么一块一个特殊的这么一块地方，就是灵的基本含义是这个意思。所以经常把它作为就是寺庙，这一圈这块地方是寺庙，就叫灵。这个就是不动词是圆，这个宫就叫这个名字。然后第十句卡来切拜，这个来呢不是虚词，是实词。来不是业吗？来也有事情工作的意思。卡尔是那个城堡，来城堡这件事儿后边切拜，做城堡这件事儿，也就是造城堡，也就是造这个房子。这个来不是虚词，是实词，是事情的意思。造房子这件事儿。好，这是问周老师问题，给大家汇报一下。下边开始咱们学今天的新句子啊。新句子是从这个125页上边第14个句子，咱们来看啊。先读一下。统在记给，统在记给，统在还记得什么吗？铜子儿就是钱。记给那就是硬币啊，这个铜子指的是硬币。统在记给就是一个铜子儿，一个硬币，用一个硬币，给是句格，用一个硬币，用一个硬币干什么呢？马儿牛哇迪，马儿牛哇迪，马儿是油，吃的食用油。这个牛娃是买，迪是指的上边这件事儿，或者是说这个就是指的这样买油，用一个铜子儿买油，这就是代表这个对，就是说这就是口语里头说，这也太，你看后边啊。哈江养牛切呢，哈江养牛切呢，哈江是非常，扬是强调，哈江扬就是这个，就是非常非常的，牛是少，切就是过分。咱们说了，形容词如果把切放在形容词后边就是过分了，就是也太少了。拿呢表示就是说。也不是如果假设了，就是说，当然这也可以说如果假设，因为他还没买，因为他拿了一个铜子去买，他还没买，他就是假设说你用一个铜子买油，这也忒少了，这个也可以说假设，也实际上在句子里头这个拿经常就取什么呢？你如果是这样的话，你在这种情况下，或者是说这个，就是在这种情况下，就是你这样的话，就代表这种情况。就是所以这个底就好理解了，就是说用一个铜子买油，这也忒少了，这怎么打呀哈？弄两滴太少了。然后后边呢说，却给继续强，却给继续强。你是句格，就是你是主语，继续。记是什么？习是不定的代词，卡是做的未来时。你将要做什么？也就是说，这个人肯定拿了一个铜子买油。这个说你这买一个铜子的油也太少了，这没法打呀。你想你买了能干什么呀？肯定不是吃的，不是干什么的，很奇怪的。你拿它干什么？
这个语法关系呢，就是咱们上节课说的那个这个画横杠那个切如果放在形容词的前边，就是加强的意思，就是非常十分，就是加深它的程度。如果放在形容词后边呢，就表示过分，就是表示这个不对头了，这个不是正面的加强了，成了这个过头了，过分了。就是说你这怎么能用一个同字卖油呢？这个忒意外了，忒不像话了啊，就这么个意思。好，咱们来读一读啊。同在几个马儿牛娃的哈江养牛切呢却给记西强好，下边再学一个茶就是也是太非常过分。这个茶的本意是咱们说过是厉害，就是程度激烈，就是这个你不管你形容什么，就是那个非常激烈，就是用这个激烈表示它的本性。这个厉害激烈不是不平稳，就是这个意思。在这儿做这个副词呢，它就是这个表示太过分，也有点这个过分的意思啊。这个茶做状语，位于动词或形容词跟之后表示程度的过分，跟那个切是一样的用法，就是放在这个形容词动词后边的时候表示过分，表示太不像话了啊。咱们看第一句啊，龙雀哈江杯茶呢，就是这个拿呢，你也可以读轻声，也可以提上来，这个看你的这个情绪处理了啊，理解了。龙雀咱们学过是享用，这个动词呢就是享用，这个如果名词呢就是所享用的东西，那就是财富。这儿呢就是做名词用，就是指所享用的东西就是财富。哈江就是非常，杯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增添发展，杯就是增添发展。茶就是放在这个动词的后边，就表示这个增添发展的呀太过分了。如果后边呢，如果财富发展的太过分了，就是发展的这个过分的意思啊，实际上就是指这个不正常了，就是增长财富，你出一分力得一分果，这个正常的增加财富那是这个应得的。你要是增加的过分，什么叫过分呢？就是不正常了，就是采取了一些这个不正常的方法，暴富就属于这一类的啊。如果你要财富增长的过分，就是暴富的话。忒拉举巴信度年，忒拉举巴信度年，忒拉就是在那个人这儿，这个说怎么判断那个忒是指上边还是指人呢？那就是从句子意识上判断的。这就是在这个财务发展过分快的那个人那里会怎么着呢？举巴是什么呢？就是衰败破，下边它那个你看句子最后是衰败破落，就是衰败下来，就记上下边那俩字，就跟它连起来就行了，就是衰败，完蛋，就这意思。说在那个人那里啊，这个衰败信度年非常的接近了，年就是近，远近的近，衰败就离他非常近了。那现在这个就是不是在他那里了，就是对于他来说衰败就非常近了。这个拉就是对了他，这个衰败正在往他那走，已经走得很近了。就是说他这个如果
增长财富采取不正当手段，增长过分，他这个离死就不远了，离完蛋就不远了，这么个道理。意思什么都是你有因有果，正正常常的是最好的、最稳当的。这个语法就是说，这个刹那就是在动词形容词后边，如果跟切是过分，如果跟查也是表示过分，太不像话了，太过了。这个也是，就是那个增长过分，就是说不正常的增长。好，咱们来读一下啊。龙倔哈江掰刹那，龙倔哈江掰刹那，提拉举巴信度年，提拉举巴信度年。好，这种副词的用法都比较好掌握啊。咱们再看一句，说体内一切查，体内一切查，体内就是咱们说的那之后，也可以说然后，也可以说这儿呢以于是，就是说由于前边发生的情况，于是就发生了下边的情况，所以就发生了下边情况，因此就发生了下边的情况，所以一个于是，前边肯定发生了一个让米拉日巴非常这个对他打击非常大的那个事情，体内在那之后译成于是，由于前边那个于是呢，一是心，咱们说过心一时，就是心怎么样呢？切是断，切是把一个东西给弄断，心断了，那个前边发生那个事情把他的心给弄断了，就是咱们说的叫什么柔肠寸断，这个就是这个心受到了极大的打击，把心弄断了。咱们也经常说心都碎了，就断了。这一断呢，就是一切，就是断心，他这译的是灰心，灰心还不行，后边还跟个查就是太，就是那个灰心极了。你看他译的，就是说灰心到了顶点就完蛋了，就觉得没有一点这个希望了，没有一点信心了，所以加个查就是就是对我打击太大了，就这个意思。查，你看他这个前边那个语法就表示就用一个太字，太一般都是过分的意思，然后后边说灰心极了，然后怎么办呢？莽包女，莽包是多，女是哭的过去时，莽包女多的哭，这个呢，这就是这个一个地方一个这个思维方式了。他说哭呢，就是说多少，就说多的哭的很多，实际上就是哭得很厉害，汉语里头不说多，一般说哭得很厉害，嚎啕大哭。他这呢就是莽包女，就是多的哭，就是他这意的是哭了很久，用时间来表示，哭了很多的时间，语法还是这个查，就是表示太过分，就是对我打击太大了啊。咱们读一下，体内一切查，体内一切查，莽包女，这个语法很好掌握啊。再看一句，羊嘎查，羊是又，这个又更也有太的意思，就是非常，羊就是更再加一层，更进一步。嘎是高兴，更高兴，又高兴，这个高兴上边加高兴，就是这个羊就是也是增加它的这个程度的。
后边又跟个茶呢，就是太高兴了啊，高兴的不得了。这个虽然是词上是过分，但是它这个意义上就是为了强调说我这高兴的就没办法了，高兴的超过了，高兴的过分了，就是那个它也就是表示高兴的程度，一到这个太了呀，那就无以复加了，就这意思。杨嘎茶就是我太高兴了，就加个太字就行了。太高兴了，后边于是会发生什么事呢？说我小儿为昂呢，我小儿为昂呢，我是哭，这是哭的那个现在时，上边一句最后一个词是哭的过去时，这个我是哭的现在时，不带撒。小儿是失落，就是这个逃走，就是字典上就是失落逃走，损失的失，落地的落，失落逃走，这是它基本含义。失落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掉下来，失落就是丢了啊，咱们平常说把东西丢了，失落，但是它那个不是简单的指丢东西，它是这个就是掉下来丢掉了，没有了，这个你像这个是指什么呢？女小儿呗，就是哭然后掉下来，母小儿哭的时候掉什么？就是掉眼泪，所以这个小儿就是指的掉眼泪，哭的时候掉眼泪，哭的时候掉眼泪的昂呢，昂是这个咱们前面说过是什么？这个性格呀、情绪呀，这个地方就是表示这种情况下，在这种情况下，在什么情况下呢？就是在这个哭的掉眼泪的情况下，就是高兴的哭了，哭到什么？哭到这个眼泪，这个流着泪，昂呢就是在这种你说是在这种情绪下，在这种就是在这种情况下，昂呢就是在这种情况下怎么样呢？掐批掐是手的敬语，批是线上这个献礼，这个就是敬礼，掐一般就是顶礼，整个句子就是说我太高兴了，在这个一边哭一边流泪的情况下呢，给师父顶礼。这儿没有这个向师父，就是在藏文里头没有向师父，没有这个字儿。他这是意义，就是知道他是因为师父给他做什么事儿，他太高兴了，所以这个高兴的流着泪向这个师父顶礼。他这个语法也是那个嘎后边加个茶，本来杨嘎就是很高兴，再加个茶就是太高兴了，高兴的这个都过了头了，实际上就是表示高兴的非常的意思。好，咱们再读一下啊。杨嘎茶，我小儿为昂呢，我小儿为昂呢，掐批，这一节的最后一句，咱们看啊，是哈江要归，哈江还是非常，要是就是那个咱们介绍准确一点啊。心所里头有一个心所叫狂，就是狂骗的狂，一个言字旁，一个狂人的狂，一个言字旁，一个这个发狂的狂，疯狂的狂。狂的意思是欺骗、诈骗，就是不是那样，他表现成那样来骗人。后边那个是什么呢？是这个假冒充，你也可以冒充假冒比较好。假冒就是也是这个，就是说不是那样，他装成那个样子，伪装，对，伪装假冒。比如这个两个词合起来呢，一个是狂骗，一个是冒充，都是什么呢？都是骗的意思。两个都是这个骗人呐，
反正就是都是这个意思。你看下边译了一个什么呢？叫阴谋诡计。哎，反正你因为你要装出样子来，你要骗人，这就属于阴谋诡计。哎，他这个阴谋诡计是根据这个句子意思，他这么译的。你看啊，说太这个哈江说过分的骗人，就是说这个非常弄得非常多的这个来骗人呢啊，这个后边啊，盲产呢，这个哈江形容这个怎么形容呢？就是说这个严重的这个阴谋诡计啊，这个就是说弄得太厉害了，这种东西太多了，忙太多了，查过分的多了，拿这个这个就不能强调过分的意思了，因为你骗人本身就过分，这就是说多太多，哎，就理解成太多，就是说你要是有一次两次还这个好像还好有情可原，你这太多了，一而再再而三的来骗人，哎，就是太多了。阴谋诡计如果太多，会怎么样呢？后边是惹兮主姜，惹兮，这个惹咱们前边出现过，就是像每一个呀，什么这个习是不定指代词，惹兮是一个词组，叫暂时。哎，惹兮就是暂时，暂且暂时，哎，暂时成功，主是完成成功，哎，暂时成功也将，哎也，他妈日辣，他妈是最后，加上这个然就是在最后，到最后，到最后的时候，在最后呢，辣是什么呢？辣就是这个破坏、粉碎、毁灭，几个什么呢？几个毁灭，完蛋，这又是这个意思。辣就是破坏、粉碎、毁灭，就破坏了，就完蛋了，就灭亡了。哎，整个句子的意思咱们来看啊，说这个如果阴谋诡计太多了呀，你暂时成功，到最后也要失败，到最后也要完蛋。因为你阴谋诡计，你假装的不是真的嘛，你那个他坚持不了多一会儿，哎，暂时可能骗一下人，人们信你成功了，可是人们不会永远受骗，你一个受骗，两个受骗，不会三个四个大家都受骗，所以呢，终究会暴露出来，你就完蛋了。哎，句子意思比较明白，语法就是那个忙查那，就是太多了。咱们读一下啊。哈江요구忙查那，哈江요구忙查那，惹兮主姜他妈辣，惹兮主姜他妈辣。好，这个副词的这个语法好理解。下边呢，咱们看时空副词。时空副词就是表示时间跟空间状态的副词。咱们来看啊，时空副词在句中做状语位于中心语之前，在时间或空间方面修饰动词。时间副词的位置可以紧靠动词，也可以在宾语、其他状语甚至主语之前。也就是说，表示什么时间、表示什么空间的这个呀，经常可以放的比较靠前。咱们一般读句子经常在一上来先说时间，所以它这个位置比较灵活，也可以紧挨着它要修饰的动词，也可以这个放得很往前边，就这意思。时间副词都有什么呢？咱们看啊，有大度，这是大就是经常，大本来不是经常的意思，大是长，就是不变，就是恒长永远，大是那个长段的长嘛，但是在这儿呢，就拿它借过来，就当这个常经常的意思，
第二个是均度，均度，均是相续，就是一个接一个的意思。一个接一个度就是地，一个接一个地也是经常。就是不是说偶尔出现一下，暂时出现一下，经常是这样。后边一个均马切本，均马切本，相续不断地。那个然，这个然就是也是拖曳地了，就是相续不断地，还是经常的，经常不断的。就是强调又要经常又不断，实际上意思是一样的，只是强调的更多。下边一个啊，罗布多，突然，不管带不带那个图，跟后边带那个图，只是加了一个拖曳地。实际上不带图还是有那个拖曳地的作用，因为它是形容动词嘛，就是突然的发生的一个动作。下边一个 rimki， 前头出现过，就是逐渐的、慢慢的、一步一步的、按顺序的、按部就班的，就是这个意思啊。说这些状语修饰动词呢，表示动作发生的时间的久暂，就是表示这个经常这个动作经常发生呢，还是就发生这一次呢？时间很长呢，还是很短的？就表示这个意思。咱们来看例句啊。第一句，大度坦白云丹nam，大度坦白云丹nam，经常地，这是时间状语，就是说后边这个事情啊是经常的发生的。它形容是谁呢？注意啊，它不见得形容它挨着的那个词儿。咱们说了，它是时间副词，是形容了一个动词的，形容了一个动作的。所以呢，它动作一般都是在最后。你看它这个动词是在最后，着，它是在最后，它是形容动词的。所以你不要跟它挨着的那个词非联系起来，注意这一点就行了。时间动词啊，实际上是形容整句话的那个时间。所以先不要跟这个后边词联系，看后边啊。坦巴是妙正义，就是妙正的殊胜的道理。像圣于地，也坦巴。名词呢，表示圣人，正了圣于地的圣人，就是圣者。它本身这个基本含义是圣义，就是说，就是不是咱们凡夫能够看到的境界，是这个转凡成圣者啊，转识成智的圣者能见到的境界是圣义。这个那是很这个离言境界，很不可思议的境界啊，所以叫妙正义。就是又微妙又这个真正又真实的境界。名词呢就表示证了这种圣义境界的人，就是圣者，这儿就是做名词圣者，加一个的，就是圣者的允丹功德，圣者的品德。nam就是很多品德，圣者有很多品德啊，就是品德们，众多品德。你看大度咱们说了，到译动词的时候再译它，咱们一开始就先译这个叫圣者的功德，圣者的品德。怎么了呢？后边啊，给我坦白，给我坦白，给是生灭的生，咱们说过生长的生，一个是从无到有生出来，一个是从小到大生长起来，两个意思。给我加上一个形容词尾或者名词尾，这就变成什么呢？变成人，这个就成了就是人。后边的跟坦巴一并列一同位语呢，就成了圣者的人。这个人是圣者。他为什么说你说圣者不就完了？为什么还加个人呢？他这就是为了凑字儿。他因为要7个字，所以他这儿呢主语呢说一个，他这个字少，所以他就又给我又坦巴，实际上就是还是说圣者，加上个撒，就是圣者做主语做句格了啊，做主语。然后
哈巴尔卓，哈巴尔卓，哈巴尔就是也是非常的更进一步的，反正就是加深的意思，强调的意思啊。哈巴尔卓是什么呢？卓是这个朗读，就是大声念课文，朗读，大声念经，朗读。基本意思是朗读，然后就引申出来说这个宣布，就是你比如说我宣布一件事情啊，这个高声宣布一件事情，反正总的意思就是说大声的说，就是这个意思。在这儿是什么意思呢？咱们看啊，说圣者的功德，由圣者后边看啊，由圣者呢，哈巴日特别的高声宣布，也就是赞扬，就是宣扬。也就是说，你看下边译的啊，说圣者的品德呀，常常你看这就是把那个大度译出来了，常常受到圣者的特别赞扬。这两个圣者不是一个人，就是说前边那个圣者呢，也许是其他的圣者，也许是指的所有的圣者的一些这个高尚的品德，常常受到圣者的特别赞扬。就是这个是圣者的人呐，他会经常这个赞扬其他的圣者跟所有圣者的一些品德。为什么目的呢？就是为了让凡夫认识到这样好去学习，就是表示这么个意思。这个所以后边这个着说朗读宣布，在这儿呢就变成了这个，就是说大声的说圣者的功德，实际上就是特别宣扬，就是弘扬，对，弘扬的意思。语法上就是大度，就是时间副词放在最前头，就是说圣者的功德，圣者会特别的来宣扬这件事呢，经常的发生，就是常常的发生，大度，就这么个意思。你这个经验就是记住时间副词呢比较灵活，经常放在这个最前头，有时候会挨着动词，有时候离动词很远，但是它是形容动词的，不要跟这个其他的词挨着谁，不要就是谁了啊。读一遍啊，大度坦白云丹nam，大度坦白云丹nam，给我坦白哈巴尔卓，给我坦白哈巴尔卓。好，再来一个，这是时间副词的啊。说看给挺亲切，看给挺亲切，看是你或者您，给是句格，这就是这个你做主语，挺是今后，挺是这个体扔啊，今天体扔是今天，挺是体扔的这个缩写，就是今天。亲切是今后，今天从今天以后，亲切本身就是今后，不用这个挺也可以，就是亲切就是亲，就是到哪了？到咱们现在说话这儿了。亲切从现在以后，今后。停呢就更准确，就是说今天我说的不是指的我说话这一刻，我说的是从今天以后，就是今后。大度缺桑包群性，大度缺桑包群性，大度又是这个经常，咱们就先不管放下它不提，为什么呢？因为它是形容这个后边的动词的。大度干什么呢？经常干什么呢？缺是衣服，缺是衣服。如果后边加个缺吧，就成了这个前边刚出现过叫这个染污啊什么这个就是沾染，传染。这个单独这个不要后边吧不是动词的时候呢，它就是这个衣服，缺是衣服。
桑包是好的衣服，就是质量好的衣服，料子好啊，样式好啊，颜色好啊，反正就是这个优等的衣服啊，上品的衣服。裙是穿戴，穿什么戴什么，穿衣戴帽。裙后边那个桑包后边那个裙是穿戴，很简单，就是穿戴。哎，说这句是什么呢？说你经常的要穿戴好的衣服，哎，经常要穿好衣服。这个大度是形容那个穿的，你要经常的穿好衣服，就是今天穿，明天穿，穿什么呢？穿好衣服。好，行，就是合，光穿衣服还不行，后边还合什么呢？卡塞新包所喜，卡塞新包所喜，卡塞是卡是口了嘴，塞是吃，嘴吃合起来就是食物食品，哎，卡塞就是饭食品，哎，新包是香的，就是那个香味儿，香的，好吃的，好闻的，什么反正香的，就是你到时候根据具体情况，前边形容食品的就是好吃的呗，哎，香的吃的啊，干什么呢？所就是吃的，现在是，他用现在时表示这个就是经常吃，就是表示这个经常做的动作，哎，习就是命令式，哎，命令式的语气词，所喜就是你要吃，哎，就是命令，这个就是请求谁，命令谁，要求谁，哎，要求他说你呀，从今以后要经常的穿好衣服，经常的吃这个好吃的，哎，就是这么一句话。下边啊，宁记行动，宁记行动，您是一天100天，哎，这个记是一，合起来还是100天，一天啊，就是一天。这个行度是一个是像什么，一个是按照什么，哎，像那样，也有按照这个，就按这个办，哎，按什么办呢？按每一天，你就这个按照一天，就你今天吃好的穿好的，这是一天下来了，就按照这样的一天，你要经常的就是按照这样的一天来，一天一天的，就是像一天那样，按照一天，就是这样，就是每一天，意思就是你要经常的每一天都怎么样呢？都这个每一天都这个要云马切巴日，相续不断的，这咱们前边刚那个学过，相续不断的，每天都相续不断的干什么呢？美龙啦对喜，美龙是镜子，拉是冲着镜子，对是看的命令式，冲着镜子看就是照镜子，习是命令式语气词，合起来就是要求这个人说你啊，要每一天要经常的照镜子。这不知道是哪儿的话了啊，反正就是这么个意思吧，就是说你从今以后要经常穿好的吃好的，经常照镜子，每天都要不断的照镜子。哎，这个语法意义就是前边用了一个大度经常，后边用了个云马切吧，还是经常不断的，哎，表示我现在要求你的这些事情你要老做，哎，每天做，经常做，一天做多少遍，这种要求。好，咱们来读一读啊。开给挺亲切，大度缺桑包群行，大度缺桑包群行，
卡塞心包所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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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际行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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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균 마체바를 메롱라 되지. 균 마체바를 메롱라 되지. 再来一句啊，下边一句还是这个时间副词啊，说推你균도着，推你균도着行，推是那个，你是二，那两个，哎，那两个，这是指这个人，那两个人，那两个人怎么样呢？균도就是经常的，哎，这两个人经常的干什么呢？着是什么呢？动词的话就是作伴，就是下边那个叫结伴。着动词就是结伴作伴，哎，一块儿。如果名词呢，丑包就成朋友了，哎，丑包就是朋友。如果动词就是作伴，哎，结伴一起。说他们俩呀，经常的结伴，经常在一块儿。兴就是和，他们经常在一块儿干什么呢？后边啊，绝于季度内，绝于季度内，这个后边这个内是四声，因为前边那个拿中间的拿碰到前边前夹字就变成平声了，变成高调了，哎，变成平声之后，后边仨拉下来就成四声了。内就是居住，住在那。觉是行动的行，就是菩萨行，咱们学心经学的菩萨行就是觉吧，哎，行。动词也是行，这个名词呢也可以行，哎，这就是行为行动。于是地方，行动的地方就是还是地方，就是说他们俩经常结伴呢。这个季度应该分开，这个季是跟着前边的，觉于季就是一个行地，一个行动的地方，一个地方。都呢是后边内要求的，内是住在哪儿呢？住在都，就是都里头，这是一个地点余格。住在是哪个里头呢？住在一个地方。他们俩啊经常结伴住在一个地方。如果这个季度单独把这两个音节合起来是一个副词，季度有时候就表现这个唯一的一齐的，就是季度嘛，一个的，哎，它表示那个就成了另外一个副词了。当然在这个地方它不是那个副词，是这个住在一个地方。这个既是描写前边于就是一个地方，他们俩呢经常结伴在一块儿，哎，住呢也住在一个地方，就这么个意思。时间副词균도很好理解，咱们读一下就行了啊。推你균도着行，推你균도着行，觉于季度内，觉于季度内。好，咱们再学它一句啊。我看啊，下边正好咱们学了这两句休息啊。这两句也比较简单。头一句啊，说南卡拉真那亲包，南卡拉真那亲包，南卡拉真那亲包，南卡拉真那亲包。南卡是天空，哎，南卡是天空。拉是在天空中，在天空里，在天空上，哎，拉反正是一个上一个里，这都可以。真，咱们前边刚学过一个云彩，云叫云中那个乌鸦的
还是猫头乌鸦的那个大臣叫云中巨力，真给修间。咱这出现了一个真，就是云彩，就是天上飘的云，真是云。那个是黑色的，是吧？黑色的。那个真那就是黑色的云，黑云。亲包大黑云，就是这黑云不是一块两块，满天遍野啊，大黑云。说天空里头大黑云怎么了呢？看后边啊，三个米克巴，三个米克巴，三是心思维，sam 是动词的话就是思维思考，给用思考用思维用我们人的这个想象啊。米克巴 keep 是什么呢？是包括覆盖。keep 是包括覆盖，包括把这个别的能包括进去，覆盖把别的能盖起来。米克巴就是不能包括不能覆盖。什么不能包括呢？思维不能包括，就是说思维不能包括它，那就是在思维之外，思维盖不住它，就是不可思议。思维盖不住它，就是不属于你思维范围内的事儿。你要是说我想在你想象范围内想象不到它，它是思维概括不住的，思维包括不了的，它在思维之外，就是你不可想象的。这个词儿就叫不可思议。不可思议。实际上那个不可思维不可想象，不可想象比较准确，因为不可思议啊，那个议字又包括议论，包括说了，包括不可说了。不可思议是包括不可想象也不可说，这是两个。这个米克巴呢，就是光是思不可思，所以说可以译不可想象。但是咱们佛经经常就是不可思议，就实际上你不可想象也就不可说了。想象一下都想象不出来，你说出来肯定更不对了。好，思维不能概括，这是个形容词。形容什么呢？形容前边那个乌云，就是大乌云呐。大乌云跟着一个形容词，就是说不可思议的大乌云，那就是那他没见过，好家伙，那个没法形容，忒黑了哈。下边罗布尔迪，罗布尔迪，罗布尔就是突然，突然的，暂时的，新起的，意外的，这个这么个意思，就是咱们说的那客尘烦恼的那个，客的突然就来了，意外的。迪是什么呢？是聚集。聚集呢，如果它有上加字撒，那就是有一个主语把另外一个东西给聚集起来，给拢在一块儿。这个没有上加字，有上加字撒是使动动词，没有上加字撒是自动动词，就是那个乌云呐是自己聚集起来的，不是有人把它们聚集起来，是乌云自个儿就铺天盖地就聚集起来了。好，罗布尔迪就是说突然聚集起来，就是那个刚才还是晴天，突然呢呼乌云都聚集起来了，满天空大黑乌云，不可思议的大黑乌云聚集起来，表示这个时间动词罗布尔就表示突然非常快。我上西藏那个路上，就是我们在汽车下边正吃饭，西北角上一块乌云，那个司机我们都没注意到，那个司机说快上车，我们都不以为这是还那么远了，你快上车干什么呀？司机说快上车，我们就不知道是不是，就赶紧收拾那个吃的喝的，就赶紧跑到车上，等着跑到车上，那个雨已经下来了，雨雹子，然后就变成雪，那司机开上就跑，我们心里还说你跑管什么用啊？结果跑了一会儿，就跑出那块云了，就停了，就雪停了，
然后彩虹就出来了，然后再跑就有晴天了，就一块乌云就一下就过来了。那是大夏天8月初，哎，所以这就是突然的聚集，哎，不可思议，很短的时间，冬夏秋冬经历了一通。好，咱们来读一读这句话啊，说 Namkala Jinnak Chinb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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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amki Mi Kpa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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o Bur Du Lo Bur Du 好，正好1个小时，咱们就休息休息。